当代网络名著，这应该是朱丹最不忍面对的一幕吧。梦想是最好的舞台，期待着，听力了吗？娜扎，对不起，对不起 ，sorry， 娜扎，没事，大家继续唱，谢谢。娜扎，你来吗？关晓彤的这一唱成为了万恶之源。你叉叉，让你关机你不关机，你叉叉，让你系安全带你不系，你叉叉，教你学用氧气面罩你不学，你叉叉。让你尝试座椅靠背你飞不调，让你拉开遮光板你不拉，不让你开行李架你飞开。王俊凯当年就那么会了吗？大家别着急，每个人受伤我都会很伤心的。陈凯歌，这是正常家庭聚餐吗？阿瑟请坐。阿瑟，这个确实是好大的惊喜，这个确实是好大的惊喜，快点妈妈喂你。阿Sir，你自己拿筷子夹一块肉吃。周迅被采访答非所问呀。来说是一个国强民强的事情。我觉得我身为中国人很骄傲，好像中国年一样啊，这是我们自己的一个盛会。好多人。光熙科目三，你够丝滑吗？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